鲜嫩的竹笋只有刚出土时才是最爽口的时候，满满一背篓的收获运往集市，以此增加自己的收入。新一天的来临，贵嫂沿着小溪往上游前行，1楼的装修已然结束，现在又要干回自己的老本行了。今天要到竹林中采挖一些竹笋，运往集市中进行出售。农庄内的一切事务都交由富贵负责了。春季正值竹笋疯狂冒头的时候，此时要比挖冬笋可简单多了。来到竹林的贵嫂放下自己背上的背篓，正式进入采挖竹笋的工作。刚冒出尖尖角的竹笋，先利用柴刀把泥土刨开，接着再用力一掰，就可以把竹笋收入囊中了。而一些冒头高的竹笋也不用再挖了，直接掰断就能成功拿下了。现在正是竹笋的旺季，所以寻找起来也非常的容易。贵嫂也进入了无情的掰笋环节。把采挖回来的一部分竹笋先堆积在这块位置，在运回去之前还要进行2次修剪，而堆积在这里也能减轻自己身上的重担。贵嫂背着背篓，拿着柴刀，再次寻找竹笋进行采挖。刚出土的鲜嫩竹笋也不忘自己咬上一口尝尝鲜，虽然生笋并没有什么味道，但脆嫩多汁、自带清香的口感还是非常不错的。浅尝了几口后，贵嫂继续自己的采挖工作。经过1个多小时采挖过后，贵嫂背着一背篓竹笋，另外手上又提着几颗，返回自己刚堆放的位置，把地上的竹笋都修饰一番，较老的根部也用柴刀砍掉，如此能减轻不少的重量。清理完所有竹笋，正好满满的一背篓，用树藤把背篓中的竹笋捆绑结实，以免在运输的过程中掉落。挖过笋的人都知道，其实挖笋并不是消耗体力最大的环节，而要把采挖的竹笋背回家才是最吃力的工作。颠簸的斜坡路也是最消耗体力的一环。贵嫂带着2只狗子返回农庄。等回到农庄后，贵嫂拿上自己摆摊要用的工具，立即赶往山下的市场。在贵嫂离开不久后，富贵也背着竹篓出门了，往自家的后山前进，去往种植的木薯地采挖猪群们吃的食材。种植的位置距离农庄并不远，很快富贵就到了木薯林。冬季刚过，木薯还没生长出新的叶片，用柴刀把木薯树的树干从中砍掉，方便自己把埋在表层的木薯给拔出来。富贵握住剩下的半截树干，利用巧劲一点点的把木薯往上拔，而拔出来的个体也不算小。当然，这也是这种植物的生命力顽强，不管在任何地形都能顺利生长，而且还无需太过的照看它们。高效的产量也是人们爱种植它的原因之一。没用多少时间，富贵就拔了足够2只黑皮猪吃好几餐的木薯，把木薯从根茎上劈砍下来，刮去表面的泥土，装入自己带来的背篓中。随后背上1竹篓的木薯返回农庄。到了猪圈，先把煮食物的大铁锅给清洗干净，装满水后放到灶眼上准备蒸煮。用削皮刀把木薯的外皮削掉。木薯的外皮虽然略微带有些毒性，但对于猪吃的问题并不大。而对猪瘟有阴影的富贵还是选择把外皮给削去。削完皮，把木薯切成厚厚的薄片，如此能减少蒸煮的时间，而且这样也更容易被黑毛猪消化和吸收。等大铁锅中的水开了之后，富贵把切好的木薯全部倒入大铁锅中进行蒸煮，把燃烧的柴火往灶口中推，让火烧得更旺些。等水沸腾之后，加入一些粗糠。粗糠富含有膳食纤维、矿物质和少量的维生素，这些成分对猪的健康和生长有一定的益处。富贵用木桨把2种食材完全的混合在一起，然后把锅盖盖上，再让食物焖煮一会儿。但此时灶口的火则可以撤去了，不然会让锅中的食物烧焦。
而此时另一边的桂嫂则已经背着采挖的竹笋来到了市场。现在正值卖菜的黄金时段，桂嫂在路边找了一个摆摊的位置，把自己带来的竹笋整齐地码在编织袋上。很快，桂嫂的摊位上就有人停下摩托车购买新鲜的竹笋了。虽然竹笋的个体比较大，但卖的价格并不高，主要还是靠重量取胜。而这种既便宜又好吃的竹笋，在当地的市场还是比较受欢迎的。此时来桂嫂摊位上购买的顾客是络绎不绝，每个客人都5、6颗的进行购买，所以码在编织袋上的竹笋很快就见底了。1个多小时的时间，桂嫂背来的满满一大篓竹笋就被销售一空了。收拾完自己摆摊的工具，去往学校接放学的小孩哥。小家伙坐在空荡的背篓中，桂嫂背着小家伙走在回家的小溪中。还在后山猪圈的富贵跟刚回到家的娘俩打招呼。随后一家3口在后山相聚，陪着富贵制作猪食。熟食已经煮好，富贵再切一些猪食草加入到熟食当中，这些粗质纤维的摄入能加快黑毛猪的生长。而后加上纯天然的山泉水和熟食，完全的搅拌开。不把猪食草放入铁锅中熬煮，能保留它最原本的营养。最后把搅拌好的食物投喂给2只黑毛猪享用。忙碌的一天也接近了尾声。